这是一种最为安全的飞行系统，客舱与飞机机身之间可以分离，在发生事故时，客舱便可快速弹出，然后再有2个巨型降落伞将客舱安全送达地面。在以往坠机事件出现时，乘客始终十分被动，不仅不会驾驶飞机，而且无法空中跳伞，唯一的希望只能寄托在机长身上。这种感觉其实并不好受，而有了这一套系统就不一样了，它相当于是给飞机加了一个安全气囊，虽然使用的频率只有1/1000，但是却能对恐惧的乘客带来一定的心理安慰。那么这套系统具体是如何运作的呢？首先，客舱会与飞机机身单独分开，形成2个独立的个体。客舱与机身之间装有滑轮，在登机时，乘客会先进入独立的客舱内，之后通过专业的运输设备将客舱与飞机机身连接在一起，平时处于锁止状态。在紧急情况下，机长就能一键解开客舱锁，接着机尾处的舱门打开，客舱便会在机身中抽离出来。在2个巨型降落伞就能够带着客舱安全返回地面。临近降落时，通过绳索上的反推装置进行降速，如果不小心降落在海面上，也无需担心。客舱底部还装有充气浮力筒，能够让其像轮船一样漂在水上，同时客舱内发出安全警报，并将其具体位置发送至救援中心。而这套系统的优点就在于，它不需要乘客掌握任何跳伞技能，就能使其安全回到地面。对此，大家觉得这套系统到底怎么样呢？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